果说孩子脾气突然一下暴怒，家长可能要特别注意了，因为原来不只是大人会有睡眠障碍或是呼吸中止症，孩子也有可能发生。如果说孩子睡觉会打呼，那么也可能就是因为这样的关系，导致注意力无法集中，情绪也会暴怒。 小 baby 看起来睡好熟，还冒出微微打呼声，感觉好可爱。但医师提醒，这暗示了小朋友睡眠有问题。3%到15%的小朋友是经常会打呼，暗示着他有这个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症。经常性打呼，睡得满头大汗，到早上还叫不醒，都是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的症状。儿童盛行率大约1到4%。学业表现比较差。好，那长期来讲的话，如果都没有发现，还可能造成一些心血管疾病，像是高血压或是代谢异常。 也有童夜晚喝奶习惯戒不掉，儿童有晚睡情形，青少年变成了夜猫族，都有可能是因为出现了睡眠障碍。平板或电脑这些都是尽量睡前2到3小时要避免使用。有一些家长比较强力的介入，那带过来接受我们不管是医师或者心理师的协助的。睡眠品质攸关儿童成长或学习记忆的巩固，营造良好睡眠环境，培养日月节律，有助改善孩子睡眠问题。记者江长明、郭爱轩台报道。